金子撒在地上，谁捡到算谁的。第四点，封缄，但缄的问题不要多问，也别多想，记着松这个大要领，先占去。松间涉及的要素太多，说不明白，越说越糊涂，其实就是耗的肌肉没劲了，筋就撑开了，筋一开就不用别人给讲了，自己就明白了。如果能把肩松下来，手就沉了，这是个标准，利用手的沉劲进一步松肩，慢慢就把颈背的筋腱撑开了，这样劲儿才能顺着脊椎沉下去，然后才能谈到练腰。有几个观念必须贯穿在锻炼的始终：一，抓住桩弓的根本，舒舒服服地去站。传统的桩法在舒畅中温养筋骨，而不是追求强度的静力性训练。累是必然的，但也是阶段性的，累过去了就不累了，这才是正常的。别以为累是长功夫的标准，更不要去追求疲劳。静态的桩弓是如此，今后的动弓也是这样，慢练入道。因为慢练是有氧运动，即使是抻筋拔骨，也只是韧带发酸，不会出现无氧运动的呼吸急促、心跳加速、气血上头的现象。一旦有这些现象，可能是意念过重，或者人为的追求强度，导致精神紧张，进而引起身体疲劳，这就大大违背了松静桩的本意。二，脑子不要太累。松静桩脱胎于无极桩，无极的要求就是浑浑沌沌，有什么就体会什么，没有了就没有了，什么也不管。有些朋友练功体会精细的吓人，你光一处一处体会这些细节了，脑子怎么静？脑子不静下来，身体又怎么会真正放松？三，不要盲目相信初级阶段的感觉。太极拳入门最重要的是姿势正确，这一阶段的感觉是靠不住的，感觉不能作为检验自己功力的标准。感觉好不代表练对了，没感觉也不表示功夫不长，人家应该把注意力放在调身上，把松肩、舒适、气顺等要领做对，做到可以无意为之、自然而然的程度才好。尤其不要形成发帖子比感觉的心态，一句话，站桩就是休息，就是滋养，绝不是体能锻炼，更不是头脑风暴，傻乎乎的站就好了，傻乎乎的站就行了。四，要学会传统太极拳的学习方法。太极拳本身是一种技术，但学习的方式属于艺术类。怎么说呢？这好比学书法，开始写的字歪歪扭扭，但是谁也不能说这是个错字，但从书法的角度来讲，这还不行。注意，不行和错是两个概念，错可以改，不行就要继续练。现在有些太极拳有的问题，如肩膀酸痛、腰腿酸痛等，是因为筋骨强度还不够，而不是方法错。所以这类问题的答案就是松松静静地去站，像练书法一样，一个不好看写十个，十个不行写百个，有志气的话就写一万个，你看到时候行不行啊？这一点我们自己有体会，
有些问题当时百思不得其解，苦恼啊。等站个把月之后，让问题都想不起来了，自然就过去了。此外，太极拳绝对是个实践的学问，有些太极拳有的问题竟是理论方面的。研究问题有三个方面：是什么、怎么办、为什么。我们就努力解决前两个，处理好这两个，功夫就可以上身。至于为什么，就是纯理论，这个先别管，陷到这里面就没完没了。事实上，太极拳友也体会到了，有些东西即使你不明白，只要按着老师说的做到了，马上就有效果，不用花什么意念啊，寻求什么解释啊。古代老前辈用阴阳五行解释太极拳，有练出来的，也有练不出来的。民国的时候引入了西方体育的理论，还是有的能练出来，有的练不出来。所以理论这东西是解释结果的，就像经济学理论，它和赚钱本身是两回事。既然咱们练的是传统太极拳，就先把思维换成传统的。咱们现在就奉行老祖宗的实用主义，怎么练身体好就怎么练，至于为什么，还是留待以后我们再慢慢研究。西方逻辑的思辨的思维方式，大家可以在功夫上身之后再捡起来，那时才能说是用科学的观点分析太极拳，想把理论全弄明白了再练，就什么都练不出来了。以上只是初级阶段的要领，已经这么多了，就此打住。说点闲话，可能有些太极拳友把我所说的看作一种思想方法而非技术，而我认为阅读、理解并实践这些方法就是在获得技术，悟道得道。上面和大家谈的实际就是所谓的心法，好像流水线的技术规范和制作说明书。刚改革开放的时候，国内企业只知道买机器，不重视相关的操作培训和技术标准，结果钱花了不少，生产出来的还是次品。希望想练出功夫的朋友认真的看一看，耐心的试一试，相信会有帮助。